面上是在卫福部基隆医院附近的路口，已经有画上明显的绿色斑马线，来保护老弱妇孺的通行安全。但是衔接过来的骑楼方面，却容易被许多机车堵住，造成老弱妇孺跟轮椅族、娃娃车难以通过的离谱状况。带小孩也不方便，都要钻摩托车的缝头。对，因为我刚刚还看到那个好像很多轮椅的。对啊，因为这边是医院呢、啊，院区。所以还是要留出适当的空间嘛，哈。对。右下都是啊，很多地方都是楼梯耶，都没有那种转向可以用的。啊，通道也很重要嘛，对不对？通道很重要。因此，市府交通处等单位跟在地议员、里长进行会刊讨论，希望优先保障弱势民众通行的安全，跟机车停车之间取得平衡。因为他骑楼有停机车，那斑马线走过来的市民朋友没有办法通行啊，因为没有划线来标示啦，所以应该要画红线，在斑马线的前面跟后面都要画红线了，让那个轮椅的民众方便通行啊。还有学校周边也是一样啊，对啊，因为有孩童上下课嘛，对啊，老人跟妇幼啊，对啊，对，没错。有些东西，因为这个是每个世界都是这个样子的，对啊，这不是说只有台湾这样子而已啊，周边的国家也是这样子啊，因为少子化嘛，对，这是重点啊。我们让人可以停这个机车的空间之外呢，那我们当然也要留轮椅可以畅行的通道了。这样不但可以友善行人呢，也可以友善我们这些机车族，而且可以顺便解决我们基隆市长期以来摩托车没有办法停车空间这样。那因为许多推轮椅的那个病患需要通过这个道路，那许多机车不明就里会停违停在这个骑楼上，它会阻挡到我们通行族的这个权益啊，还有机车那个推轮椅族的这个路线的动线问题，所以希望建议我们基隆市政府交通及这个警察局交通处这边尽快处理，将这个比较严重影响路面路权的这个路画上红线，让机车族也能知道说这个地方不可以停车。那淑平这边呢，也能尽量争取到我们许多机车可以停车的位置。因为这边新二路已经靠近医院，已经有新二停车场，还有后面的那个信义国小的停车场，因为两边都有停车场，我觉得医院的周边是机车比较属于机车比较重要的点啦、啊。因为来看病的民众，你看四处都是机车。汽车真的是比较少了，所以我建议说前半段把它改为机车停车格了，会舒缓一下这边机车停车格不足的那格数不足的位置。那接下来我们会因为还在采购程序，所以接下来会把这个脚压的部分到时候会贴在这个必要的一个处所，那能够让民众跟执法单位都清楚知道要怎么做处理。那它大概贴的形式大概会是这样子，就是会贴在骑楼的这个部分，那民众如果看到这个标示的时候，其实就我们会慢慢宣导。那到过一阵子之后，民众就势必要知道说，这个空间其实就是不能停放车辆，是要给行人民众来做一个优先行走的部分。非常感谢那个市府以及区公所我们的区长很积极的努力来协调这个省立医院的附近的交通。那我们首先要解决的就是我们的绿斑马经过骑楼会被机车的问题，接下来我会跟区长这样子一间一间协调，然后给大家一个出入口，然后来完善这个停车空间这样子。所有市政府的政策都要里长来做我们很好的沟通，然后跟里民来取得一个平衡。那我这个部分未来我们副凯里长都会全力的支持我们这个政策这样。据了解，市政府正在规划友善行人 2.0 工作，希望延续友善行人第一阶段的成功模式，在骑楼增加行人优先的绿脚丫，让民众走在骑楼能够更舒适、更安全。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